主料：土豆淀粉135克，低筋面粉20克，辅料：脱脂奶粉25克，细砂糖35克，鸡蛋45克，泡打粉5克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到2小时。准备所有材料，鸡蛋磕在容器中，倒入细砂糖，用打蛋器拌匀即可。将土豆淀粉、低筋面粉、脱脂奶粉、泡打粉混合后筛入，然后用手揉成光滑的面团，将面团搓成长条，揪成小剂子，用手揉成圆球，放入烤盘，在小圆球上喷上一些水，烤箱预热180度，中层上下火烤10分钟左右，小圆球表面变成浅金黄色即可出炉。这是成品图。烹饪技巧：一，为了保证蛋果子的酥脆口感，小圆球尽量做得小一些，像黄豆大小即可。二，土豆淀粉是保证蛋果子酥脆口感的重要配料，因此不要轻易换成其他淀粉。三，配方中的泡打粉能够保证蛋果子的蓬松，建议不要轻易减量。四，如果面团太黏软，可多加一些淀粉，如果面团太干，可多加一些蛋液。五，小圆球放在烤盘上要留出一定的空间，因为在烤制过程中小圆球会膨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